四九城的老胡同，在白天鲜有年轻的面孔出现。在北京城稍显孤寂萧瑟的寒风中，生活也仿佛被按下了慢放键。这一堆燃烧的炭炉子刚刚生火，正在积聚力量，等待一场与寒风的拼杀。让我们醒醒昨夜喝得有点上头的酒，接下来认识一位靠执拗打天下的北京老头，人称天桥老金。八零年那时候还搁资本主义尾巴呢，那时候我这开的时候呢，那时候不是光是涮羊肉，还要卖别的呢。后来就是光卖涮羊肉了。我师傅教我这点东西得传承下去啊。说老金执拗自有道理，人家今年80有7，一辈子练就了诸多精湛手艺，在彻底承接北京涮肉传统衣钵这件事上，可以说质疑者寥寥。羊肉撇开先不谈，先上一炉烧饼来尝尝咸淡。老面发的面团子配上香油蟹的麻酱馅儿，刷上秘制的酱油，香甜酥松，有里有面。一般都是这样，涮肉配烧饼，就跟那焦圈豆汁配焦圈一样。要想品尝到这种老味儿的烧饼，还就得是这种回民小店。日常的生意已经不用老爷子亲自打理，但每天雷打不动的烙烧饼手艺还得完成。棋子烧饼每天只烙一炉，且不外卖，只能与店里的涮肉配合食用。羊肉滑嫩，烧饼酥松，这份玉田要人老命。面和麻酱和到一起，那个口感特别好，就油而不腻吧，特别香。我的广告不一笑，你看我的广告是写的是什么？最次涮羊肉啊。为什么叫最次啊？为什么叫最次啊？你自己说好，我管叫人说好。你没听错，老金自称北京最次涮羊肉，甚至将它印上名片推而广之。老金不在乎小店是不是名声在外，胡同里老街坊的一句老味儿，才是说到他心坎里的情话。30多年来，执拗的点很多，但论头牌，他家的小料当仁不让。一般来说，芝麻酱打底，韭菜花、酱豆腐等配角一众辅佐，小料的味道凭想象都不会出奇。但他家的小料特别到让人瞠目，一个字儿，酸。反正在别的地儿是吃不到这种口味，觉得还挺惊喜的，因为没太吃过这种料。好吃，特别好吃。它那个酸，稍微带点酸是去腻的，它的功能和糖蒜的功能是一个样的。熟麻酱、香菜、韭菜花、酱豆腐、醋、酱油、生麻酱、涮肉啊、小料啊，都讲究是汁料，便于咱们这肉好沾上这小料。它才有滋有味儿。羊肉腥膻，在小料中合理强化醋的配比，本该是解腻的地道之意。但正因一入口的那份刺激，几乎所有店家都放弃了。谎言千遍就成真理，要不是老爷子这种堂吉诃德式的坚持，您还真没地儿找真理去了。哪儿都写着老北京，可是有其名无其实，不是那东西了。老金老了，但执拗长青。二代老金金涛比起亲爹，有过之而无不及。说你买肉啊，什么也不是外行盖的，咱们上哪儿买肉啊，都能买着好肉。这是世代与羊打交道得来的自信。干什么东西都是得尽心，不尽心不行。
弄好了这涮羊肉是我们老一辈人的心愿，追不上老一辈人，但是基本的东西不能丢了。一头沉，大片肥，大小三叉，磨当上脑，黄瓜条，老北京嘴里的顺口溜，代表了一个京派涮肉的黄金时代。现在因为各方面原因没按部位经营，如今出于成本考虑，店里的羊肉不再细分为众多品种，吃到什么部位也得讲求点缘分。肉片并不追求极致的薄，但也只需在锅中这么来回涮几下，稍厚的肉片增添了咀嚼的满足感，让人大呼过瘾。虽然看着厚，但是特别嫩，涮起来八五八六嘛，月初一礼拜得去两次，三十多年了。爷儿俩三十多年的兢兢业业，换来小店十足的人气。我刚看那七号桌上那锅子边儿裂了，那是咱那老锅子吧？拿锡里给它抹上了，让他明儿下回老苗来再让他磨磨。金涛拎得起锅子，却放不下情怀。羊肉刀工考究，小料一酸到底，红锅历久弥新。有时候流变是无奈，坚守才是沸腾。这种感慨真应该在老金家吃美喝爽之后秒变人生信条。